哥多多，雪花。小朋友，和多多一起画一片美丽的雪花吧。我们先用直线画出雪花的轮廓。在末端加上小圆球，然后在雪花的内部画一个小小的六角星。最后再用浅蓝色的笔为六角星上色。哇哦，一片简单又好看的雪花画好啦。小朋友，你学会了吗？后面有详细的步骤图，你可以跟着多多再练习一遍哦。下一期视频中，多多会和你一起画一只美味的烤火鸡，小朋友，我们不见不散哦。